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7月27号。今天呢，我要给大家报告一个叫特大的好消息。这个特大的好消息可以讲兴奋的我一个晚上睡不着觉。这个消息是什么呢？就是蓬佩奥他正式决定，他准备参与2024年的总统大选。也就是蓬佩奥他已经公布了他自己将参与2024年那一任的美国总统的大选。那么蓬佩奥这个消息为什么我说是特大好消息呢？这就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中国共产党不在川普总统这一任，就是2020年本年度的大选，川普总统如果是获得了连任，不在川普总统这个第二个任期里面把共产党剿灭，让共产党报废灭亡，也一定会死在蓬佩奥2024年接任美国总统之后的蓬佩奥的那个任期。可以讲，我非常的兴奋和鼓舞，因为蓬佩奥他对做出这个决定呢，他是犹豫了很久的。美国呢，大家都知道，有很多人呢是反对川普总统连任的。这个呢，不光是民主党每天在抨击川普总统，民主党的这些大佬们，什么拜登啊、奥巴马啊、希拉里啊、克林顿啊，就是这些人，他们每天就惦记着怎么去把川普总统把他搞下台，给川普呢制造了非常多的假新闻。对川普总统进行了无端的攻击。那么民主党攻击川普是大家是可以理解的，情有可原的，因为民主党想上位啊，他要打倒川普，这是作为民主党在竞选中最大的敌人啊。问题是共和党建制派的大佬也有很多人不断地削弱川普、打击川普啊。这个布什家族，老布什在世的时候，对川普就做出过很多非常不利于共和党团结和抨击川普的言论。那么老布什死了以后，他们家小布什几个兄弟都继承了他父亲这个衣钵啊，现在就变成了小布什公开号召建制派的大佬们一起来抵制川普。包括小布什在任时候担任总统的时候，他任命的一个黑人国务卿叫鲍威尔。鲍威尔是担任到美国黑人除奥巴马之外，可以讲是美国历史上担任黑人职位最高的一个人。因为那时候奥巴马还没接任美国总统嘛，那时候小布什担任总统之后才轮到了奥巴马嘛。那么小布什担任总统的时候，他任命的鲍威尔是担任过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的，又担任过小布什内阁里面的国务卿。可以讲鲍威尔作为黑人是上升到国家地位最高的这个等次了。那么当然了，后来有一个黑人国务卿叫赖斯。问题是鲍威尔不仅担任过国务卿，鲍威尔是上将，鲍威尔还担任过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所以说这个人在共和党里面他的地位非常重要啊。他现在已经公开号召，他坚决投票要投拜登，不会投川普的。小布什家族也提出坚决要投拜登，不投川普的。也就是共和党的那些建制大佬们，他们已经叛变了共和党，他们已经对共和党完全不忠实。那么共和党为什么你们反对川普就不能挑出几个青年才俊呢？共和党里面有能耐的人多得很啊。他们瞄准了蓬佩奥，他们多次有人游说过蓬佩奥，叫蓬佩奥呢参加今年的大选，直接在今年就顶替掉川普。蓬佩奥一口就拒绝了。蓬佩奥就明确地说，他辅佐川普总统制定川普总统的国政，然后致力于建立起全球的民主同盟。蓬佩奥他就说，他肯定是辅佐川普总统，在本届任期他绝对不会参选，他只会跟川普总统一起共同的完成他内阁里面川普总统交给他的这个国务卿的任务。在川普总统第二个任期结束之后，蓬佩奥作为川普总统的继任者，他到2024年去参选，如果他能够被美国人民选择，最终蓬佩奥被选上为美国2024年那一任的总统的话，那毫无疑问来讲，就是川普总统本届他连续2届内阁里面所执行的美国所有的政策和路线，尤其对中共打击的路线，毫无疑问来讲，蓬佩奥会继续接好这个接力棒。也就是说，共产党要么是死在川普的下一个任期，要么死在蓬佩奥他担任总统的那个任期。当然了，蓬佩奥当不当总统，这不是由川普来指定，是美国人民选择。但是蓬佩奥参不参选很重要，他不参选，美国人民就没有这个选择的机会。而他现在果断地宣布，他会在2024年参选。那么当然，对美国人民，对支持川普总统，所有的要打击中共、要剿灭中共的这个美国的政治家们，肯定是一种鼓舞。因为我觉得蓬佩奥宣布他将参加2024年总统大选的这个决定呢，实际上我认为是一箭双雕，叫一石二鸟。为什么呢？中共一直报复美国，想对美国的一些高层人物进行了制裁，
而制裁人物名单里面排第一个的就是蓬佩奥。中共对蓬佩奥是恨得咬牙切齿，多次在各种媒体里面对蓬佩奥泼了很多脏水啊，把他定为叫人类公敌。那么人类公敌所出台的每一件事都打中了中共的心脏，所以中共疼啊，中共恨不得把蓬佩奥第一个制裁啊，但是他们不敢制裁。因为蓬佩奥呢，他是作为美国主管外交事务的国务卿，如果你把蓬佩奥制裁了，那也就是说中美之间所有对话的大门就全关上了。如果根本就没有对话，那后面等待的就是战争，等待的就是美国对中国进行的军事、经济、政治全方位的打击。你觉得中共他扛得住吗？他受得了美国这种打击吗？美国的打击只要到来，可以讲中共立马就做鸟兽散。所以说中共呢，他不敢随随便便就关上中美之间谈话的大门。因此对蓬佩奥的所谓制裁呢，他们一直呢是嘴狠，但是呢不敢真正实施。蓬佩奥如果宣布参加了2024年的总统大选，那中共就更不敢制裁蓬佩奥了。因为你想想看，你把一个未来的总统制裁了，如果蓬佩奥真的当选为总统以后，那中美之间还会有交流吗？不可能啊！人家新当选的总统，人家总统还没当选之前已经被你制裁了，那人家这个人如果当选了总统以后，100%是跟你开战啊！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呢，中共他会评估蓬佩奥他在未来在美国政坛里面的走势。蓬佩奥可以讲现在已经积聚到非常容易爆发的力量。因为作为他西点军校的高材生，美国哈佛大学的法学博士，在欧洲服役执勤过很多年，有非常充分的对欧洲、对西方盟友之间的了解，以及回到美国以后担任过中情局局长，现在又担任美国的国务卿。可以讲，蓬佩奥对中国、对整个全球各种外交事务，他不要太了解。所以说，蓬佩奥如果参选美国2024年总统，我觉得这是对反共阵营里面很大的一个鼓舞。也就是这句话，共产党要么死在川普手上，共产党要么死在蓬佩奥手上，就只可能是这么一个结果。所以说呢，我非常高兴，这就是我为什么要告诉大家，这是一个特大的好消息。我兴奋的一个晚上睡不着，就是这个道理。当然了，今天早晨起床呢，也看到一个不是很痛快的消息，也就是美国国家白宫的国安顾问奥布莱恩。奥布莱恩呢，被武汉肺炎这个新冠疫情呢，被他击倒了，现在受到了感染，检测以后呢，成为阳性。那么奥布莱恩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人物，他本人每天都在白宫里面工作，跟川普和美国整个川普整个团队里面所有的人员呢，每天都有密切的接触。也就是说，中共现在已经成功的把他的这个武汉病毒已经打进白宫了。我呢为奥布莱恩呢要祈祷，我希望奥布莱恩呢能在主的恩典的护佑下，让他呢能够平安的度过，早日呢恢复健康。因为奥布莱恩对于打击中共来讲，这个人非常非常的重要。他最近呢发表过一个重要的演讲，在这个演讲中，他对中共里面所有的这种丑恶揭露的可以讲体无完肤。所以说呢，奥布莱恩中共呢是非常痛恨的。那么奥布莱恩怎么会就感染上呢？根据新闻媒体报道来看啊，他最近啊，也就是在7月份，他去了趟巴黎，见了一下马克龙。他呢告诉马克龙呢，就是要求马克龙呢，你不要跟德国那个老女人默克尔跑。默克尔跟中共眉来眼去呢，是默克尔他有他的私心。默克尔原来是准备他退休以后呢，担任华为在欧洲的总裁的，就是华为欧洲委员会的一个董事局的主席。中共早就跟默克尔谈好，给他年薪呢上1000万欧元，所以默克尔很满意。在他退休以后，作为一个孤老婆子，还能拿到1000万欧元的这个薪水，那只有中共才能给他。所以默克尔他为什么跟中共走那么近，就是因为中共跟他有利益勾兑。默克尔是纳粹的子孙，默克尔是共产主义的孝子贤孙，默克尔就是共产主义的接班人，他一辈子都是为共产主义效力。他到了退休以后，他当然要跟共产主义的中共跟他沆瀣一气，然后中共给他输送利益。所以说呢，奥布莱恩到法国去就警告马克龙，你不要去跟默克尔走得太近，默克尔这样做是注定要受到自由世界摒弃的。而你马克龙还年轻，作为你是欧洲法国的一个领导人，你应该考虑跟美国之间盟友的这个关系。可以讲，英美法如果团结起来，那么铲除中共是有巨大的力量的。所以说奥布莱恩呢，他本来呢这次就去见了马克龙，他仅仅是这一次去了巴黎以后呢，回来以后就染上了，所以很可能是他这次巴黎旅行的时候呢，被染上了新冠肺炎。那至于中共用什么下三滥的手段让奥布莱恩染上，这就很不好说了，因为马克龙身边有形形色色的人，有中共渗透进去的很多人员，这些人员你搞不清楚他们用什么方法，最终呢就传染给奥布莱恩了。所以说奥布莱恩这次受到感染，
被诊断为阳性，就是他欧洲从法国回来之后，然后就发现身体上有某些症状，然后检测以后，最终呢就确定了阳性。所以说呢，奥布莱恩呢这2天呢就要接受医生的治疗，现在在封闭治疗。因为现在可以讲叫打击中共最关键的时候嘛，因为美国关闭了中国驻休斯顿的总领事馆，一旦外交使馆被关闭啊，它往往都是两国它之间升级的信号。什么升级？就是战争升级。一般过去只有在战争的前夕，双方才会驱逐对方的外交人员，关闭大使馆，然后宣战。那么美国现在只是一个前奏曲，虽然现在还没有驱逐中国的大使，驱逐中国其他领事馆，但是对这个休斯顿长期搞间谍活动的这个领事馆，对他进行打击，直接给予撤销。这是美国全方位围剿中国的一个手段，包括打击大量中国现在潜伏在美国的军人嘛。你看这些军人到美国都不是1天2天，有的人都是好几年前就潜伏进来的，美国 FBI 早就掌握。过去为什么没有打击？不是不打击，是没到收网的时候。现在已经到了集中收网的时候了。所以说这次呢，把休斯顿总领事馆一关呢，中共呢就非常着急了。中共的战狼们呢全部愤怒了，外交部都愤怒了，那些战狼的将军们也愤怒了，张召忠愤怒了，金灿荣也愤怒了，连司马南都去发什么视频，愤怒的谴责美国。可以讲，他们这些人都是在中共大外宣的指导下，按照中共这个步调，他们开始发出他们的所谓怒吼，他们要求要以牙还牙，坚决要打击美国的挑衅。那么打击美国的挑衅，很多中国的鹰派将军讲，我们直接就放原子弹啊，他们不敢放原子弹，他们就知道，如果核武器打击美国，你这个核武器你不可能把美国全境全部炸掉，把美国全部报废。再说你的核武器能不能打到美国本土还是个问题。那么如果你首先释放核武，那么毫无疑问来讲，美国就对等反击了。美国炸过来的这个核武，你觉得什么金灿荣啊、张召忠啊、司马南，他们能逃得掉吗？他们是第一个死啊。所以说这些人呢，他们呢不敢呢叫嚣的放核武。但是呢，他们会主张什么？他们主张用生化武器，就是呢用这个病毒呢去打击他们所谓痛恨的那些反共反华的头面人物，要对美国的这些参议员，尤其对国务卿蓬佩奥这类人类公敌，希望呢对他们呢精准打击，就让他们染上武汉肺炎，然后最终就像英国约翰逊首相一样，让他染上这个瘟疫以后呢，如果身体抵抗力不行的话，有可能就挂掉了。他们是动这个脑筋。问题是中共，你如何让你们所制定这个黑名单上的人都染上这个新冠病毒，都染上武汉肺炎呢？如何刻意的投毒呢？当然了，中共有中共的办法，中共是有大量的人渗透到美国的，所以说他们呢是想这样干。当然，作为对等报复，他们把人家美国驻中国成都总领事馆就撤销了。对成都总领事馆宣布撤销以后，中国的老百姓就到成都领事馆门口去炸鞭炮，去痛恨人家美帝国主义，去骂人家美帝国主义。我不知道习近平他这个脑子他是怎么长的。可以讲，成都总领事馆是他的腹地。要不是当时王立军跑到了成都总领事馆，然后王立军撕开了薄熙来他在整个重庆，包括他老婆杀害海伍德的这一幕，有你习近平可以荣登大宝，荣登中共最高领导人，而铲除掉你这个最重要的政治对手薄熙来吗？所以说可以讲，成都总领事馆实际上是习近平的腹地啊。但是习近平能把自己曾经给自己带来一个福地的成都总领事馆把它撤掉，你就知道习近平那个250，他这个智商，他梁家河扛麦子的，他只能算到这一步啊。他把人家成都总领事馆把人家撤掉，把人家成都所有的美国人赶走。但是人家走的时候，人家成都的总领事叫林杰伟，人家非常友好的用中文向整个成都和西南人民告别，人家是声情并茂的告诉了中国人民，他来到成都是30年前，30年前他跟成都结下了美好的这个缘分之后，他更没想到几十年以后，他作为总领事再次到成都为中国人民服务，为美国在西南地区的人民服务。所以林杰伟的这个表态，你就可以看出人家对中国人民是款款深情。我发一张照片，你看看这个在火车站里面候车的睡着的一家3口是什么人？这些人没有坐头等舱，这些人没有去贵宾室，只是在普通纷杂吵嚷的这个候车大厅里面。农民工就是这么候车的。这一家3口实际上就是被中共赶走的成都总领事林杰伟他们的一家。可以讲，中国一个村长摆的谱都比人家总领事要大，但是人家就是这么悄然黯然的，然后离开你中国，但是对你中国表达了非常友好的感情，而且告诉你，我跟成都的缘分不会结束，我将来还会再回到成都来。美国大使馆也专门发布了一个视频，告别美国驻成都总领事馆。
你可以仔细看，无论是林建伟总领事还是美国大使馆发布的视频，视频里面是不会出现任何一个中共官员的。自由世界总是传递给中国人民一个友好的情感，这种东西呢，中共的官员呢，他永远也不会去学，他也学不会。中共无论到哪里呢，留给别人的印象呢，就是傲慢和无赖。休斯顿总领事馆关闭，中共对美国人民一个字都没留，留下来就是小粉红高喊的“你妈死了”。这就是文明和邪恶的区别，也就是美国人家有情有义，在你中国成都开办了人家的领事馆，为当地的成都人民服务，为西南地区中国人民服务，也为美国在西南地区生活和工作的美国人民服务。今天你中共决定要关闭人家的成都总领事馆，人家很有礼貌地跟成都人民告别，然后离开了这座城市。而你中共驻休斯顿总领事馆，先是你这个总领事蔡伟高叫的说是不走，我就在这儿，我不走，这就是赌个嘴狠。但真正呢，到那天上午呢，就带领着使馆所有人员全部开着你们那些豪华的豪车，然后离开了。而人家总领事带着自己的孩子，就在成都的火车站里面坐普通的高铁离开成都市。这就是美国他的官员和中国官员的区别。我不讲嘛，中国一个村长他摆的谱都要比美国的总领事大。这就是专制国家。专制国家嘛，专制国家是靠权力来巩固自己的。专制国家的官员在人民面前总是耀武扬威的。这两天呢，朝鲜呢说是新冠疫情突然紧张了，三胖呢经过一段时间的神隐呢，三胖呢现在又露面了。那么三胖这次露面是干什么呢？三胖露面一是开了他的所谓政治局会议，要解决朝鲜如何遏制新冠疫情对朝鲜感染的问题。因为朝鲜指出呢，现在目前这个感染呢是一个曾经到过南韩，然后从南韩现在又归回到北韩以后，这个人把他传染入境带给北韩的。所以金正恩号召要消灭那些新冠病毒。那么金正恩消灭这个新冠病毒，他用什么办法来消灭呢？金正恩呢，他呢就给所有的朝鲜的高级军官呢，给他们发了手枪，告诉他们要遏制潜在的中共病毒的爆发。전의 길에서 생사운명을 같이 하게 될 혁명의 무기를 가슴마다에 얹고 위대한 수령님께서 안겨주신 혁명의 무기를 털어쥐고 항일 대전과 반미 대응을 신념과 의지의 기둥으로 삼고 사회주의 수호전의 최전방을 억척같이 지켜서 하는 최고領導者 동지께서 친히 수여해 주신 백두산 기념 권총을 받아 안는无上的荣光而起。所以说我们根本没猜错啊，三胖就是靠手枪来解决病毒的呀。问题是你看三胖在整个发放这个手枪的仪式上，至少三胖还有这份自信啊。三胖认为这些人拿着手枪是拥护和保卫他的。习近平敢不敢这样做呢？我觉得习近平也可以学三胖的样子哇，也把中共的高级将领召集起来，每人给他们发一把手枪哇。习近平敢吗？不要中共的那些高级将领哪一个人里面偷偷的混几颗子弹带在身上，等到习近平的枪发下来以后，把子弹推上了膛，习近平可能就爆飞了。所以习近平还没有人家三胖这份自信和这个底气。习近平只不过是吃老本，吃的谁的老本？吃的是中共。自从中美建交这么40年来，从邓小平到胡耀邦到赵紫阳到江泽民到胡锦涛，他们前几任中共总书记在美国一直的布局，也就是在美国大量的渗透。现在在美国可以讲，美国的军警特已经布满了美国的各个阶层，包括美国白宫的最核心阶层，有很多都渗透进中共的特务和中共帮中共游说的人。所以说美国最近呢都在大肆收网。我们大家都看到，最近有很多解放军共军的军官都不断的被美国 FBI 抓捕。那么除了军官之外，还有很多军警特人员，包括这次一个新加坡身份的一个特务，现在也落网了。那么随着这些人落网，加上媒体的不断报道，目前还没有落网的那些共军的这些间谍，可以讲他们每日是寝食难安。所以说呢，我现在呢要给美国中情局和联邦调查局呢，我要给他们出谋划策，我要给他们献计献策。就是呢，我认为中情局也好 ，FBI 联邦调查局也好，现在应该是公开号召、公开招募叛徒，也就是可以完全指定个时间，比方说30天。
就是30天之内，你中共所有在美国的军警特人员，所有在美国的大小谍报人员，不管你是哪一种特务，文化特务渗透在新闻界、媒体界的那些科技特务，渗透在美国的高校的、美国的科研机构的，包括那些盗窃美国知识产权的那些所谓的这个 IT 专家，以及呢长期大量渗透在美国政治经济里面的这些军人、警察、特务。这些人呢，也就是给你们30天时间，30天时间，你们主动向当地的 FBI 和中情局呢投案自首，并且呢愿意充当污点证人。当然了，你所有提供的污点证人的证据都是要经过查证属实的。在你确实提供了查证属实，愿意成为污点证人，提供证据之后，美国呢，我觉得应当对这些人啊进行宽大。因为人很多啊，这些人太多了，一个个抓来不及，耽误美国的时间，而且让他们互相揭发，这个动作快得很。可以讲，这个方法对于中国人来讲非常非常有效，事半功倍。我觉得美国人一定要知道、了解中国的国情，让他们检举揭发，让他们做污点证人，让他们检举中共，让他们争取美国对他们的宽大处理。他们不然要到牢房里面，最轻要坐10年吗？你看看像唐娟这种，他仅仅是隐瞒身份就10年，更何况还有大量的伪造身份的到美国直接从事间谍特务的这些人，他们掌握的这个信息肯定比唐娟这一类的人可能更要多，因为唐娟毕竟进入美国才几个月嘛，很多人在美国已经潜伏了几10年了，所以说美国要把这些人挖起来，首先就给他们一个投案自首的机会。这些人全部投案以后，又愿意做污点证人的时候，他们就可以拿出大量的证据，这样给美国来讲，一举破获所有中共在美国的谍报网，而且收集好所有中共渗透美国的证据以后，那么国务院蓬佩奥他们组建的这个全球的民主联盟，所谓全球民主联盟，实际上就是反共联盟，也就是这个联盟在组建好以后，然后在拿到中共所有铁的证据的情况下，对中共兴师问罪，最终形成对中共核心的打击，铲除中共。我觉得这是指日可待的，因此美国完全可以采取这种方法。这种方法对于中国人来讲非常有效，因为中共建政这么70年来，他们在中国所推行的所有的大小运动都是这种方式。每次在这个运动的过程中，有很多人是被中共冤枉的，因为中共呢宁愿误杀3000，中共也不会放掉一个人，中共也不会放掉一个他们要打击的人。而美国这个完全不同，美国人不会冤枉你，你任何一个投案自首的人，你拿出来的材料和你作为污点证人，你所提供美国的各种证据，美国中情局和 FBI 最终都要得到真实验证的确实有那么回事，那么你可以得到你罪行的减免，而且通过你做污点证人，通过你的证据，美国可以准确地把中共在美国这个支起了40年的这一档中共的谍报网，把它一举破获。我觉得美国完全要这么去做。当然了，我们给美国白宫和美国国会，我们诉讼过很多我们的观点，他们未必能听得进去。这就是美国人呢，他们有他们自己研判的一套方式。尽管你给他们提了很好的建议，他们未必都会采纳。很多别的所谓中国专家也给他们提很多建议。最主要就要看美国他的决策部门，他选择什么样的行之有效的方法了。反正我们可以期待，美国有美国人的智慧。他们会有他们的智囊团，他们会有他们的办法，但是无论他选择哪样的智囊团，选择什么样的智慧，最终剿灭中共，让中国共产党早点解体，让中国人民获得一个民主制度，是美国和所有一切爱好和平、反对中共所有人士共同的心愿。好，今天的节目就做到这里，谢谢大家。